欢迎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检查 iPhone 是否使用了原装部件。要检查您的 iPhone 部件是否曾被更换，以及它们是否为原装，您需要进入设置，然后在设置中打开通用选项，再在通用中进入关于本机。在当前的操作界面中，在有限保修选项的下方，如果您手中的这台 iPhone 内部部件曾经被进行过维修或更换，您就可以在屏幕上清晰地看到零件与服务历史这一详细菜单。现在，由于我们在这部 iPhone 上没有看到这个菜单，这就意味着这部 iPhone 上安装的所有部件都从未被更换过，全部都是原装的。如果 iPhone 的某些部件被更换过，您就可以进入零件与服务历史中，查看哪些部件被更换了，哪些是正品，哪些是未知部件。就是这样。感谢您观看本视频。如果您喜欢这段视频，请考虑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点赞，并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